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石涛聚焦24号。这段视频，这是一段视频了，应该是加拿大的 CBC 加拿大国家广播电视台播的。那加拿大国家广播电视台在有关加拿大自由卡车司机抗议的时候，基本上跟 CCTV 2差不多，真的是差不多。那这段视频呢，它是拍摄特鲁多在欧洲议会发言的时候，他讲述了叫雷鸣般的掌声，然后讲述了在里面引用了一些词，就是说特鲁多直接攻击了这个普京，这是肯定的。在攻击普京之后，他就把川普给饶进去了，在把川普饶进去的时候呢，又把这个卡车司机自由卡车司机的领袖们饶进去了。这是我跟大家介绍。他讲话很艺术，他同样他是演员，他讲话很艺术，所以他没有太明确讲如何如何。那你可以看到，他说这一段呢，他说在5年前我们看到了乌云笼罩了这周围的一切，那今天我们的眼睛雪亮了，光明驱逐了黑暗。什么叫5年前？什么叫5年前？今天是2022年，5年前2017年，川普进白宫。所以他是以这样的方式来攻击的川普。那他在 CBC 在报道当中，他说是雷鸣般的掌声。如果我给你放的话，你就会看到，其实是在欧洲议会，在欧洲议会。在欧洲议会一共有750个议席，750个座位有多大？你可想清楚，大家想明白了。所以其实现场呢，有人说不到40人，大多数议员都离开了啊，大多数都离开。我就在这之前跟大家介绍这段故事，因为我不想把它作为主要新闻讲，因为说实话它已经不值得上新闻了啊。你可以看到，这是他那 CBC 为了回避场电视片的场面，所以都是来排他近的部分啊，然后排他近的部分我们就看了，他就讲述了这段故事嘛，就讲述获得雷鸣般的掌声。那在雷你这就这是现场了，他没有照后面，这个镜头太近了，所以这些都是摄影的技巧咯。所以他的会场在这边，他只照了这边有人的部分。然后你可以看到，这是200多，你可以看到有多少人啊？就这基本上就是这么多人。那这是特鲁多应该讲在整个过程中遇到的相当大的，在我眼睛里是个笑话了。这个议员在骂他啊，这个议员完全在骂他，说特鲁多先生，你丢人现眼。Disgrace， 你就丢人现眼，这是在议会的现场骂他。另外一个，这个不是最有名的，最有名的是，这一段在他在抨击卡车司机，自由卡车司机，然后被人家媒体骂他。然后这一段是遭到了人们的耻笑。就是对他本身的耻笑，这是在现场了。我跟大家分享这个，主要是这个，这是一个主要的场面了。这是他讲话的现场，这是加拿大电视台说雷鸣般的掌声。今天讲他就基本就我跟大家解释说，新闻没有真的了，完全是欺诈。这中央电视台要怎么拍，他得把人给填满了，他没有人呢，他是空的。所以这是人们嘲笑他，但他可以，他毫坦白说毫无廉耻啊，真的是毫无廉耻啊。这是另外有一个人在骂他了。Article designed to debate violations of human rights, democracy, and the rule of law, which is clearly the case with Mr. Trudeau.
prime minister who openly. 我们节省时间了，这是比较有名的三个骂他的当中的其中的一个。他当时在骂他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现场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场还有很多人，所以他自己提出向欧洲议会提出不许特鲁多在议会演讲，所以这是当时的状况。那当然，那特鲁多是被请去的嘛，所以主持会的人并没有听他的，所以还演讲了，那人们就离开了。那就在同一天呢，这是 Pat King， 那 Pat King 呢就被庭审了。还是一个很悲剧，就是说令我很感触。第一次庭审的时候，他的律师全都没露面。那这次庭审，今天庭审呢，是出现了新的律师，这是加拿大，加拿大。我跟大家解释过，大家会看到真正左派的势力就是共产党的延续。你会看到在这些国家的真正的就左派会获胜的，左派在相当程度上在展现着他为什么获胜，因为今天的人的正的一面没有能力抵抗他，咱坦白说没有能力抵抗他，就是指人类败落的一个标志了。那这个就是刚才那个议员，我跟大家播放那个议员骂他的场面。这个应该是另外一个议员，这是另外。Values that underpin all of our actions. I worked in Syria. 所以，因为欧洲讲各种语言都有，所以这是另外一个议员在骂他。这个议员也提出直接的要求，就是说，欧洲议会不应该让特鲁多在现场演讲。那如果他必须要在现场演讲的话，我鼓励大家伙离开他。所以其实在演讲的时候人们离开了他。你可以看到这是当时在他抨击特鲁多，特鲁多在对面坐着，你看看有多少人，你再看看刚才我们跟大家放演讲的时候有多少人。现在的真相就这么难，我坦白跟你说就这么难。信不信呢？这是我们现实生活中遇到真正的故事。这中间有些插曲。那最有名的是这个，他是斯洛伐克的，他是。Pravo izbora, pravo na život i zdravlje. 他是斯洛伐克的议员，他是这个最先拿出来的。他自己在作为议员的时候是个法官。他就非常，下面有英文，非常痛斥了特鲁多在加拿大的所作所为，毫不留情的诅咒，毫不留情的诅咒了特鲁多。那是非常，他在诅咒特鲁多的语言用词上，我觉得比我们节目中还厉害，这是让我非常感触的，这是我们看到在个体人在人的环境中，个体人有个体人的决策。但他们没有，他就特鲁多就在后面，所以他是一个真正的，在真正的一个暴力，就是对一个暴君的真正的标志，他是暴君的标志。那这种以自由之名，就是我把特鲁多称为，民主的暴君，他们是民主的暴君，所以民主之下的概念之下出现，所以他就痛击了那些。特鲁多把那些，单亲的家人，那些卡车司机家里面，把他账号都给封了，然后让他们不能吃东西，让他们不能买东西，不能有正常的生活，那不能交他们的 mortgage。他说这种做法是完全是民主的，就是民主的屠夫，就是屠夫屠杀民主的人。大概他讲述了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他讲说他。特鲁多给整个文明社会、民主社会展现了一个非常明确的标志，他是真正的，作为国民、作为普通人们的自由的一个敌人，他是自由的敌人，他是对整个现实的环境中是一个巨大的侮辱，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特鲁多的故事，因为特鲁多在欧洲议会。就是不点名的把川普给埋汰了，说川普是五年前的乌云遮开了，遮开他们现在见着阳光了。那特鲁多的说法
明确地阐述了现在是深层政府，就真正恶的左派势力得手的环境。那川普呢，今天告了这个希拉里，那告了希拉里故意营造通俄门，对他是一个莫大的伤害，所以大概要求希拉里赔的款项是2400万啊，2400万。那希拉里、奥巴马、特鲁多，这是一伙的，这是真正左派势力的代表。所以在特鲁多骂川普的时候，川普把希拉里告了，这是前后的时间是这样。告了希拉里和另外几个人，透过所谓的通俄门去来操纵整个选举，这是他讲述的。我以为川普这手活比较特别，因为这手活在他告拿出的概念当中，直接抨击了今天美国西方美国左派政府本身对俄罗斯的侮辱，是对俄罗斯的侮辱，因为跟俄罗斯没有任何关系，他们侮辱了俄罗斯，他们栽赃了俄罗斯来表示他们的正义。其实隐喻就包括现在拜登对俄罗斯的做法，同样这个程度，同样包含这种程度，所以这种做法的本身是共产党做法啊。我给你举个例子，拜登又说，如果普京使用了化学武器，他将给予严厉的答复，这是非常邪恶的做法。没有任何人使用化学武器，你有什么资格去指称别人有化学武器？那如果是这样讲的话，那你拜登的儿子出现在任何一个场合，人们都可以说他可以随时把裤子脱了，亮出他的小弟弟，因为他习惯于不穿短裤，不穿内裤，行不行？所以这不应该是一个民主社会正常出现的环境，但他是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我们讲说，在抱着正义的本身，其实正义已经被摧毁了。那所谓的普世价值全都不具备了，用正义作为一种说辞，在展现着一个生命卑劣的特点。但大多数人在生命品质低落之后，就认为那是一份正义的本质。魔鬼统治着世界，把人都扫到地狱中去。魔鬼统治着世界，把人们在具体的事情中，你的站队的过程中，都扫进地狱。诉讼包括了在有关整个长达四年前后的不满。2020年选举中被拜登击败是一个广泛欺诈的结果，所以川普的诉讼涵盖了两个部分，2016年、2020年两部分大选，所以他以这样的方式，因为希拉里的故事营造的假的东西，俄罗斯被欺诈，民主党的手段都融合在一起，所以这个 case 就不能上到法庭。可是在达勒姆的调查的背景之下呢，这个 case 又完全更多的证据拿出来了。那达勒姆作为司法部的特别检察官，他的证据就是真正法庭完全可以被接受的，所以借助这样的几方面的一个背景之下，把这个案子放到了法庭里。在法庭当中肯定会触及到两届大选的内容，那而两届大选内容本身就会直接冲击到现实的一切。一切行动被告恶意编织川普的假新闻、假故事。那在佛罗里达的法院提出诉讼，108页的诉状，说川普跟敌对的外国主权外国进行勾结，出卖主权。所以在那个说法当中，在希拉里的说法当中，他就把当时的俄罗斯称为是美国的敌对国，啊，敌对国。所以这样的用词字里行间都跟现实的环境吻合在一起了。在法庭当中，在揭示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它包含了一种让人们去重新思考的成分。类似阴谋犯罪下的这种伤害性的谎言以及相应的指控，
赔偿跟惩罚性赔偿2400万，2400万再加上所有的辩护费用、律师费用、法律费用，包括原来包括这个通俄门的造假者斯蒂尔文件。那这里讲述斯蒂尔文件2016年大选所谓通俄门的事件。共和党领导的美国发布了966页报告，得出的结论那就是一切都是假的啊，一切是假的，是对川普的攻击。那这里提到了就曼纳福特是第一个被因这件事情被伤害的人，然后就提到如何介绍俄罗斯政府跟川普团队联系，来达到来达到盗窃选举的。所以真正盗窃选举、试图盗窃选举的人指责别人在盗窃选举，这是左派政府做的。所以今天拿着正义的人是盗窃正义的本身，去羞辱正义者，一切都是道理，手法非常简单，但它的欺诈性呢是跟现在人的道德沦丧紧密相关的，所以今天大多数人没有能力去辨别它的欺诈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